大家好，我是 MC 小阿渊啊，把这样一首《大话西游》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喜欢的话，评论、点赞、转发。我的直播间 ID 是14394。在戴上这个金箍之前，你还有什么话想说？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摆在我的面前，但是我没有珍惜，等到了失去的时候才后悔莫及。尘世间最痛苦的事莫过于此。如果上天可以给我一个机会再来一次的话，我会跟那个女孩子去。如果非要把这份爱加上一个期限，我希望是。听比赛话西游，山外西镇楼北楼，多少次再回头，忘不掉你的温柔。下凡需一座人，五百兵器一座坟，不服死也不服神，却留不住你的魂。是我太过可怜，放不下人的缘，最感人的语言，让我爱你一百年。这一次我要赢，然后一路西行。我已忘了我的名，却没忘了你的情。那是前世欠的账，也算是一份无奈。这一次我怎会败？你看那相聚还在，我不想让你就哭，才算挣了这只哭。不想让你看我输，我才不愿做你的错。世间没了是自保，却只有为你困扰。我此后长生不老，再见不到你的好。在我心中那个泪，像是我心中的罪。